大家好，有喜欢吃这道菜的吗？今天来教大家做梅菜扣肉。这边是食材和配料的参考表。先用一锅清水加料酒、少许盐、生姜、青花椒，把五花肉煮至九成熟。梅菜干过清水洗净。其实梅菜扣肉好不好吃，梅菜干是一个重要的角色。今天我用的是妈妈自己做的。买肉不仔细，有一个红掌印，要把它切掉。现在我们来准备炸猪皮，这也是增加这道菜肴颜值的重要第一步哦。先用老抽融化红糖，找个小刷子，这样上色比较均匀。有没有像在跟这块肉做按摩呢？再用叉子把肉皮扎一些小孔。扎好之后可以再来回刷五六次，这样可以让酱汁充分的吸收进去，猪皮会更香哦。平底锅烧热之后倒入少许菜油，建议用小刷子把它们刷均匀会比较好。油热之后放入猪肉，哇，这个声音听起来很过瘾，好像要准备吃烤肉。前面两分钟锅还没有很热，可以用手出力按平猪皮，尽可能炸得均匀点。现在就比较恐怖了，不仅有滋滋声音，还有爆竹的声响。打开锅盖偷偷来看一眼，因为以前看妈妈做到这一步我都躲得远远的，因为保护脸比较重要。目测猪皮边缘看到金黄色了，估计也就差不多了。之后倒入少许水，让猪皮浸泡五分钟，加热锅里的余热，浸泡之后猪皮就可以自然起泡啦。和猪皮经历过一番厮杀之后，我们来验收成果。中间的颜色还算不错，可是有一边真的没有炸到。所以胆小的人做这一步真的是一个极大的考验。其实还有一点，就是今天去超市把老抽王买成了生抽王。好啦，所以你们要按照我的配方表，记得要用老抽哦。接下来我们来准备梅菜干切碎。好的梅菜干在切的时候都能够嗅到那一股香味。我可没有自夸哦，下次等妈妈在做的时候上个视频曝光一下配方和做法，你们试试就知道啦。好啦，切好梅菜放在一边备用。现在来切肉，如果可以切得很薄是再好不过的了，只是我的刀真的不好用，所以这刀工你们就暂时忽略掉吧。因为猪皮胶质很重，贴着菜板真的也不好切，所以我就选择把肉侧躺住来切。哎呀，这刀工估计只有我才敢秀出来了，真的太难看了。我怎么就拍到最丑的一部分呢？你们真的行行好，忽略掉忽略掉哦。接下来放入胡椒粉、鸡精、香油以及生抽，搅拌至均匀，这个酱汁就调好啦。接下来我们来摆盘。其实只要肉切得好，直接摆入碗里淋上酱汁即可。只是你们也看到了我这个不合格的刀工。另外一方面呢，为了让每一片肉都可以着上很好看的颜色，所以我选择把它们这样一片片的浸入酱汁再摆入碗里的方法。虽然这样子看起来有一点繁琐，但在最后成品的时候可以体现出我这一步的小心思哦。
好吃的梅菜扣肉，除了前面我讲到的梅菜干是重点，还有就是肉也要充分的入味和着色均匀。最后再把蒸肉的时间把控好。每一片扣肉都包裹着咸香的味道，入口即化。有一些边边角角的小肉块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在摆好的肉的上面。最后才放上一层梅菜干。我喜欢放多一些梅菜干，这样味道会更浓郁一点。然后再淋入一些酱汁和放入青花椒粒。我把它们做出两份放入小碗里面。另一碗放入冰橱，等想吃的时候拿出来再蒸就好啦。老规矩，放入蒸锅煮一锅水。水差不多要滚的时候放入蒸肉即可。45分钟一级电视的时间，我的梅菜扣肉就蒸好啦。3、2、1，我们来放个盘吧。当当，满屋子香气，就看看有没有颜值啦。我怎么就先看到那个缺了？是谁偷吃了我一口肉皮？下面我们来技术总结。第一，炸猪皮要用老抽加红糖，这样才有好看的焦糖色。第二，蒸肉时间45分钟以上，这样才会入口即化。最后就是我要开动咯。如果你还喜欢我的视频，就记得订阅和转发哦。